欢迎再度来到我们猫屋塔罗。今天呢，我们要给大家占卜的是处女座在1月6号到12号这一周的一个周运势。今天呢，我们所要占卜的这个题目是你现在所思念的这个人呢，所思念的他，现在对你的感情到哪里了呢？那他对你的想法跟对你的感觉又是什么样的？好，那这个测验呢是适用于暧昧中的恋爱的，但是可能是不适用于单恋的哦。好，那今天呢我们也是一样的这边塔罗牌已经弄好了，那我们抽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处女座这一周感情运势塔罗牌情况。第一张星星牌，第二张呢是一个恋人牌的正位，权杖9正位，权杖8，权杖4和最后一张是一个圣杯2哦。好，那牌面的情况呢先给大家看一下，然后老师也感应一下。好，那我们看到这一次的牌面首先呢可能还是要恭喜处女座的朋友们呢，你所想念的这个对象他对你的这个感觉呢，就像这一张恋人牌一样，就像这张爱人牌一样，他觉得你们是有很强烈的连结，然后他对你也是有这种很强的爱的感觉。也许在过去没有表现出来，但是他已经在旁边计划着说要怎么样去对你付出。那交往当中的处女座呢，代表你们的另一半是很喜欢你的，那对你的想法呢也是很正向的，在这段感情当中也是很愿意去付出的一个对象。那你的对象呢，希望能够在未来安排一场这种旅行，或者是短暂的旅游，离开你们现在的这个居住地，去别的地方，能做一场旅行，或者是离开现在这个工作的环境，跟你去一个让你们彼此都很开心的一个地方。也或者是说你们两个是远距离的话呢，他可能对方可能就会飞过来找你，跟你相聚这样子。处女座朋友基本上你们抽到的塔罗牌呢都是非常好的，就是你们两个都是非常有连结的，那对方跟你在一起呢会觉得非常的开心，在心理上面也是很平衡的，然后你觉得你们两个是非常的合适。那还在暧昧当中的处女座，如果呢你们还没有开始这一段感情的话你们接下来也是会有一个非常完美的开始。你接下来是走在一条这种正确的道路上，你即将会拥有一个这种非常开心的时光。可是呢老师要说，你必须要用乐观正向的心态去面对用这种正向乐观的心态去做一个这种长期的稳定的关系。那如果已经这种关系稳定的交往中的族群你的对象其实基本上已经有想要跟你做一个承诺了，有可能就是向你求婚或者是他已经把你视为人生的另一个伴侣了，那也就是说他已经是认定你了。那如果是刚开始的暧昧中的处女座们呢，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征兆，刚刚也是说到了，也就是这个人呢，接下来你们都会非常的顺利，因为这个牌面是非常好的，走的会非常顺利，你们两个也会非常的去珍惜彼此。那如果是你们两个已经分手的，可能就比较不符合现状了，因为老师在最开始的时候也是跟大家提到了，我们这个占卜呢是比较适用于已经在交往的，或者是刚刚开始的，或者是还存在于暧昧当中的这些族群们。
那当然了，毕竟我们占卜也是一个大众化的占卜，如果针对刚刚说的这几个情况当中，还是有不符合的这种状况，也不要去强行的说要带入我们的这个占卜情况。毕竟是一个大众化的，不能够面面俱到，不能够说针对你的一个个人情况做一个这种详情的分析。当然如果你想要一个详情的分析呢，也是欢迎在这边跟我私信交流。那恭喜处女座朋友们哦，即将你们也会拥有一个很开心、很稳定，然后非常正面的一个发展的恋情状态。这是刚刚也是说到，这是非常棒的一个牌组，所以请你们也要好好的珍惜，好好的把握。除了参考太阳星座之外呢，也是可以参考月亮上升以及这个综合去比对的。好，那最后呢，也是希望你们处女座们不要错过这个非常棒的机会，希望你们在接下来这一年里面顺顺利利，老师给你们满满的爱，宇宙给你们满满的祝福。那我们今天就讲解到这边了，我们下一期再见咯，拜拜。